Hello，Hello，Hello，hello, hello, 欢迎方姐。好阳间的时间，对啊，你们不喜欢阳间时间吗？谢谢天上的草巧克力，谢谢。刚打开口袋就看见直播了，那不巧吗？好久没值了，我感觉我好久没值了。晚上好，晚上好，浅银还是？浅银是什么意思？大银吧，大银，可能播到8点多这个样子吧，一个多小时也差不多了，我也没那么多话讲，去拿个口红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为什么我的刘海最近这么麻瓜呀？谢谢渡边的玫瑰花，谢谢渡边。是不是该剪了呀？刘海花了，是啊，长长了。哎，好烦，我这个刘海，真的刮我这个刘海。为什么中间那么稀少，旁边又那么多呀？中心又缺水，有热水了没有？今天还是没有。我必须回家 ，I must be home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这个刘海好看，真的好看吗？真的就很奇怪呀，这个刘海，不奇怪吗？没有人觉得奇怪吗？你们不觉得奇怪就不奇怪。没吃饭，但是我不想吃，我今天不想吃饭，我要绝食。进来差点以为在骂人，我在你眼里就只有骂人吗？啊，能不能稍微点好点，比锅盖刘海好点。没有啊，他只是刘海剪久了，他就会稀疏 你们知道吗？刘海剪久了，他就会日渐稀疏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刘海再密一点会更好。我没有头发剪了，你们看我的刘海都剪到头顶上了，我真的没有头发了，不要再叫我剪密了，我没有头发让我去剪密了。我告诉你们，昨天团建有多扯。我看见班长在 QQ 给我发消息，问我到哪了。我说，我当时到了之后，我就问他，我说什么年代了，为什么还用 QQ？他说他妈花800块钱给他算了个微信头像，就一个竹子一个熊猫，就这么一个微信头像要800块钱，他妈逼着他换，就必须要用那个微信头像，他就不想用，所以他就一直开始用 QQ 了。我真的觉得好离谱呀，800块钱就算一个微信头像，就比换头像还贵，是。剪刘海的地方会越来越秃，是的。谢谢不想补课的玫瑰花，谢谢。我们小学生还用 QQ，为什么会用 QQ？我真的几百年没有用过 QQ 了。你塔罗牌到了吗？没有。他们不是说不喜欢算塔罗牌吗？他们不是说不喜欢用塔罗牌？噔噔噔！你们有没有发现我今天是直头发？因为我之前的那个卷发全部都直了。欢迎星河，QQ 可以加 ZRY 应援群，加我应援群干嘛？我应援群真的有活人吗？我觉得用微信挺老年人的，不是我之前上大学之前，我也觉得 QQ 才是我们年轻人该用的东西。但是上了大学之后，我发现微信真香。有机器人，你们不会烦吗？天天看机器人不会烦吗？反正我觉得挺烦的。对，QQ 花里胡哨，没有机器人就不会点开口袋，好吧？OK，怎么办？我还是觉得我的刘海好奇怪。你会染发吗？我不会，我是
我是弱智，我什么都不会，我也不会染头，我也不会卷头发，然后就是说这些我都不会。没之前就不知道你开播，好吧，我以为会有那个弹窗提示呢。悄悄做一下黑眼圈，怎么连自己都骂？我真的很无语啊，那什么问题啊？会不会染发？当然会染发，就是看自己想不想染了。我口袋只有你，没你直播我都不看的，是吗？那怎么前阵子有成员直播你还去了呀？无语，不知道是谁在写申请书呢？啊，你们改变发型不是要公司批准的？我不知道呀，因为我压根没有想过要改发型，因为本来就是圆脸呀。我要是去染个什么花里胡哨的颜色，就会显得更圆。我不想挨骂，我不想挨骂。查水表就是说，我没有查水表呀，谁查水表了？你不自己在写申请书吗？你说你想去那个什么什么直播间看一下。唉，我告诉你们，昨天滑雪我有多尴尬。我第一次去滑雪，我不会穿那个滑雪服，那个滑雪服其实是那种背带的，就是下面那个裤子那个带子。然后那种背在这个肩膀上，然后我不知道那个要背，我就在屁股后面，我当时都不知道屁股后面掉了两个袋子，我就在排队上那个魔毯的时候，后面那个大叔，他跟我讲，他说妹妹你屁股后面有俩袋子，我说什么袋子啊，然后我一去摸，他就说这个是绑在肩上的，然后就是那种似笑非笑的表情，谁懂？没有人理解吧？我当时真的想在那个学校死了算了。谢谢拜托和我去冒险吧的一个秋天奶茶，谢谢天草的荧光棒。屁股摔肿了吗？其实还好啦，双板不怎么容易摔的，单板才容易摔。我在那里看见单板的摔了好多个了。当当当当当当当，重新下雪了嘛？我们是去的那种室内人造滑雪场。冒险哥来看圆圆啦，这是你朋友吗？这是你朋友吗？你还是住在我的回忆里不出来。嗯哼哼哼。腿毛什么东西啊？什么冒险哥的腿毛？啥呀？听了一孤单的思念，我们的暗号他们猜，随便猜不重要，想彼此的讯号。怎么这么你们不要尬哈，你们不要尬，谢谢烟气的玫瑰花，谢谢烟气是玫瑰花。你不舍一直走在黑暗里下到，想自由想要一直手牵手去跟海洋世界流浪，我害怕你。谢谢菠萝的荧光棒，谢谢菠萝的荧光棒。只要我们感觉对，我害怕你心碎没人让你擦眼泪。 Hello Hello Hello， 我的世界才能完美。没有歌听了，我最近歌荒。谢谢放肆滴灌的18个荧光棒，帮我发红包给这，无语了。随便猜不重要，连上辈子的讯号才有个依靠。未衰老的太多事。谢谢脆弱母林的秋山奶茶，怎么那么奇怪？脆弱母林，晚上好，海海，老公晚上好 ，Hello。黑暗地下道。
想追风，想自由，想要一起手牵手去看海，流浪。我害怕你。谢谢小黄人的荧光棒，谢谢。唱歌真好听，还好吧？我唱歌挺死亡的，我唱歌真的很死亡。欢迎王富贵，谢谢海海的秋天的奶茶，老公晚上好，晚上好，谢谢小黄人巧克力，谢谢大家。不自由，不是最简单的承诺，每一次手讯号，我开始搜寻不到。谢谢猫猫的奶茶，谢谢猫猫。我害怕你心碎，没人帮你擦眼泪。谢谢王富贵的荧光棒，为什么你们不说话，一直在这里刷礼物啊？为什么？讲讲话吧，唠个嗑吧，不然都不知道说什么。我最近真的经常 emo。最近好瘦，哎，我最近明明很能吃了，就是饭呀奶茶都在吃，为什么我今天去称体重还没胖呀？我以为怎么也得胖个两三斤吧，松爆了，谢谢。那看来是我开播时间段不是很对，大家在吃饭，怎么大家都吃饭？小听歌拒绝 emo， 没有，我现在已经想开了，我现在已经是一整个想开的状态。最近在冲定位赛，什么定位赛啊？我没有想让自己吃胖，我只是觉得我最近不是很克制，应该是会胖的。什么时候有 emo？ 没有时候有 emo， 我现在天天开心，我是快乐猪猪头，我是快乐猪猪头。当当当当当。吃饭了没有？没吃哎，不是很想吃。今天中午吃多了，今天中午吃了猪肚鸡，然后还喝了一杯奶茶。我发现这个奶茶店还挺好喝的，叫什么 ？Seven Bus。你们听说过这个吗 ？Seven Bus， 这个挺好喝的。忙得连撸啊撸都没时间打了吧？确实。欢迎胡桃。将你紧陪走，两情若梦苦衷却难懂，何须怨杨柳，花落千种如你回眸，马蹄远去你的温柔。今天回家都能打了，家里面没电脑，我电脑在爸爸家，我爸不让我回去。喜茶翻版没有，我觉得这个奶茶还挺好喝的，什么大红袍啊。中午伙食不错，没有吧？不是，我是一个很长情的人啊，就给你讲了，我点了一份外卖之后我就会一直点。爸爸不让回家，也不是说不让回家，他没有邀请我回家。是一个很有自尊心的女人，哼。怎么会吃不腻？因为我很长情啊，哪像你们三心二意。我是长情的女人。噔噔噔噔噔。说谁三心二意？懂的都懂，谁三心二意自己心里有杆秤的，不用我来这里点名了吧。哼，有家麻辣烫好吃，哪家麻辣烫啊？喝奶茶只喝一款的那种长情女人，是的。想看你不经意的笑容，或许我的心你不懂，我努力让你感动，在你眼中有多么笨
着的我，绝不放弃追逐你的执着，只要你能再多些回应我。什么老街城老街盘城麻糖，要在后面搜一下吗？我们先搜一下，你铁水单推少来了，这是铁水单推别人，我懂。自己的世界，温暖太阳为你迎接。哦，能不能再靠近一点点？送礼物点歌吗？我不会几首歌的，我唱歌很拉，而且我也不会很多歌，我怕你送了，我跟你讲，我不会唱，我害怕，我不欺骗消费者，提前说好，不太会唱歌。尊人无单腿，是的。点歌是放哪个歌？不用唱哦，真的吗？这个还要礼物吗？这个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？点个歌还要礼物？耶，我对不起，我又不能收了。我骂前辈，我怎么骂前辈了？啊，对不起，我只是觉得，我觉得随手放个歌不是什么大事啊。在你眼中有多么笨拙的我，绝不放弃追逐你的执着，只要你能再多些回应我，一个笑或点头全接受。能不能再靠近一点点？当时说我有感觉，别再紧，尽管在只有自己的世界，温暖太阳为你迎接。哦哦，能不能再靠近一点点？再勇敢一点点？没有啊，我觉得《恶作剧之吻》的歌都很好听。谢谢小龟的秋天的奶茶，谢谢。我在喝奶茶，很甜吗？我也觉得这首歌很甜。就是那个恶作剧也很好听，你们听过吗？恶作剧，排队的时候有美女直播看不错，你排什么队？握手会吗？谢谢小黄人巧克力，谢谢大家。那你歌神怎么过的？我歌神就唱了首降落伞。然后他让我过了，就这样，哈哈。A P P 不是苹果电，这谁呀、啊？别刷了，别刷了，姐，别刷了，你别刷了哈。看恶作剧在哪里？好久没听了。谢谢小妈咪的秋天的奶茶，他卡了吧？哦，我以为他在刷屏。啊，笑死了，对不起，靠颜值过了吗？没有吧，当时真的很拉胯，他半字都不让我们放，他让我们清唱。明天你好好听，什么明天你好好听？有演出吗？为什么没有演出？22号银派动力等你，银派动力等你。明天你好好听哦，明天你好，我搜一下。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是这首歌吗？就是牛奶咖啡那个。明天你好好听，哦，不是叫看着乐谱试唱吗？不是，怎么会这么高级？我服了，想太多了。伙伴们陪着一起直播，伙伴，好奇怪的说法啊。这是河外的嘛，才看嘛，才开河嘛，能唱出声就很好了。是的，当时老师是问过讲的，他说我们开麦是开麦，只要你们唱出口，粉丝都不会骂你们的，只要我们开麦就是好事。但是我还是很害怕。今天播这么早，不然我想早点播了，早点下回家了。那模糊的肩膀，越奔跑越渺小。曾经并肩往前的伙伴，在举杯祝福后都走散。
只是那个夜晚，我深深的都留藏在心坎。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。可以加一首第三人称，好，好。谢谢小金鱼的荧光棒，谢谢美女，晚上好，你好，你好。每一次哭，我笑着奔跑，一边失去，一边在寻找。明天你好，声音多渺小，却提醒我。长大以后只能奔跑，哎，我不知道你高三真的是这么多感触干嘛？开不了口号，第三人称开不了口。今晚是情歌专场吗？不是他们点的歌，他们点的歌。什么时候春节放假？24号，24号年会，唱的挺好。我真的唱歌不好，我真的唱歌不好。你去听我 mini live 就知道了。菠萝一直借口。在哪里？居然年前有花荣握手会的吗？那个花荣跟怦然心动有什么区别啊？为什么都在买？我不知道，我不知道花荣跟那个有什么区别，不都是握手券吗？借口，借口是什么歌？我没听过借口。黄牛科普下，我真不知道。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越害怕得到。每一次哭，越笑着奔跑，一边失去，一边在寻找。大家听听，好，花儿心动还没用完，花荣卖的少，券也贵。啥呀？在说啥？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你们，我们是一个圈子的吗？我们是不是一个圈子呀？我好迷茫。就是总选切盘，切多了卖不完。哦。好吧，好吧，因为怦然心动还没用完就不让用了，真惨呀！那怦然心动的券怎么办呀？就废了吗？那个券就没有用了吗？公司真狗啊！不，没有，不是，就是说这个安排不是很合理。等下上路不？我等下要上路不？等下上路，哦，笑死了，啊什么？谢谢虎头的夜点，哎呀，我要几年睡醒？谢谢虎头的夜点，嗯，谢谢。我真的 sorry 全场，我 sorry 全场，对不起对不起，谢谢虎头，谢谢虎头，谢谢虎头。真的你厉害坏了，对不起，我对不起，我真的 sorry， 我真的 sorry， 啊，谢谢菠萝的夜点，嗯，谢谢大家夜点雨，让我忘记我刚刚说的话哈，谢谢菠萝，谢谢胡桃的夜底，谢谢，嗯，谢谢宝宝荧光棒，真是最后一次直播，真的这是最后一次直播了吗？真的吗？真的吗？最后一次直播送完算了，救命！我真的救命！我错了，刚刚我不小心口嗨，我刚刚不小心口嗨说了点不该说的。2023年，第三人称是这个人的吗？听听借口。没事，等一下我先把这个放了，他们排个队。借口，谁要听第三人称？哦，还好要听第三人称，先放吧，先把这首放了，再放借口吧。
统考考砸了，无心校考回学校了，考不了川媒，不能入团了。为什么非要考上川媒才能入团呀？考上其他学校可以入团呀。借口你们听过吗？我真的没听过借口，我真的没听过借口。谁骗你们？对，我也觉得朱伟伦很好看，就是说。我觉得听过，但是我没有自己去听过，我没有自己去听过，我应该是在其他地方听过吧，就是有点圆润，我谢谢你。你说完柚子我圆不圆？我不圆。期待你 Meeting Live 借口何曲吗？何曲？这可是何曲吗？我真不知道哎。能不能发小时候照片啊？我小时候照片不好看呀，为什么要发？为什么要发？穿影穿穿，你只是不知道它叫借口，好吧？等一下我听一下。书法生还有这个专业吗？长知识。完了，这首歌听着有点 emo 啊，怎么办？我怎么会有点 emo？ 我播音生啥都考不上，笑来了，笑来了，菠萝又在尬了。等会儿听借口就不 emo 了。好的，好，下播我去看。毕竟传统文化需要人传承，也需要老师。说得好，这可我好爱。好，真的会 emo 啊，听这个，哎，气死了。羡慕你们 HHL 粉丝，借口你可以跳巨人气。什么呀，人家是要走调戏的啦，人家要走调戏，调戏谁要跳元气歌呀，真是烦死了。如果寂寞更强烈，难过时候不流泪。你调谁呢啊？这么问好奇怪呀、啊、我调谁？我不调谁呢？我不调谁呢？那就手牵手只上一场，一手天真吧。啊，手牵手为什么只有一手天真？是那种比较妩媚 sexy， 对啊，天真滑轨。我觉得我挺适合的呀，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要当前任？因为我觉得手牵手全部都是元气歌，现在有点烦了。刚开始还挺喜欢的，现在还是想尝试一下 different style。这是在宿舍吗？对，这是我们公司的豪华宿舍。现在我们的公司俨然成为了一个温泉度假酒店，就是说从外面看上去就是那种农家乐的感觉。今天我出门去取快递，我的天，没这么抽象的，那门口种了两排竹子，你们谁懂？还是假的那种，我真的觉得我在农家乐。对，门口那个竹子怎么想的呀？我出门我真的一瞳孔地震。我放借口。对啊，借口是何曲吗？没有啊，他没有四八的呀。借口四八，哦，找到了，找到了个金曲的，是这个吗？我没听过的呀，谢谢你追人，我怎么了？我真没听过。你真没听过，你懂我。可以看四班的借口。没有。
没听过，真的没听过。牙龈太动，我先休息了。晚安，就是我好久没有看见人在七点说过晚安了，真的很离谱。他就说跳入 DNA 了，你们好杠。反正长大，怎么长大？可取吗？是不是可取？你可以学习这套。好，好，不是可取。长大，他可前面不是跳过，我不知道哎。我只知道他拍的那个他和他，他跟宋茜染前辈拍的那个他和他，然后他金曲跳过无助如我嘛，哦不是金曲，是走不上还是什么啊，他跳过无助如我钢铁之力这些。烧烧和小队长，哎烧了个小好骚啊。是这个吗？说 TF 家族长大了。哪个长大？是这个吗？他昨天说要来我家住，为什么呀？为什么他要来你家住？刘倩倩的长大啊、哦！我在说这什么？找不到，我没有版权，没有版权。刚刚谁点的开不了口呀？开不了口。羡慕猫猫开刘琪琪，笑死，笑死。可能是网易云吧，我点的宝贝。什么啊？什么？我点的宝贝？哦哦哦！什么？我以为我当时以为宝贝是一首歌，我服了。不，你要干啥？我真的很不理解我自己的智商，讲道理。宝贝确实也是一首歌，是的。过得好不好？画面是你，想你想到睡不着，嘴嘟嘟那可爱的模样，还有在你身上香香的味道。我的快乐是你想你想到都会笑，没有你在我有多难熬，没有你在我有多难熬多烦恼，没有你烦我有多烦恼，没有你烦我有多烦恼多难熬。没小羊啊，我没有，我没有。爱才送到你，却已在别人怀抱。总是开不了口让他知道，我一定会呵护着你，也逗你笑。你对我有多重要，我后悔没让你知道。安静的听你撒娇，看你睡着，一直到老。就是开不了口让他知道，就是那么简单几句我办不。我哪里摇了呀？我没有，就是整个活儿给你们表演一下 show time。 哎呦，我这个刘海哦，服了，我等一下一进去这样了，已经不是我哦。没有你在我有多难熬，没有你烦我有多烦恼。唉，重庆有哪里可以去嗨的？那太多了，九街那一条街都是可以嗨的。没有你在我有多难熬，清秀叔，这不是每个重庆人都知道的事情吗？九街就是重庆酒吧一条街啊。九街你带过，
其实还好吧，最近新开的那些什么 gay 吧，我都不是很清楚。最近我不知道为什么会开那么多 gay 吧，推荐感觉都不好玩，你们全是吃粉。我一定会呵护着你，越到你伤。我们为什么要去 gay 吧？我不知道，但我也没有去过 gay 吧，他们说里面巨好玩。然后我很疑惑为什么 gay 吧会好玩，然后他们就说因为里面都是 gay， 又不会骚扰女人。啊，不会骚扰女人，他们会跟你成为好姐妹。然后想想，哎，有道理啊，确实。看不到，可心悬在半空，我只能够远远看着。这些我都做得到，但那个人已经不是我。BGM 好平啊，我也觉得，我也觉得好听死了。Hello Hello， 我可以去吗？为什么不可以去 ？gay 吧不是都可以去吗？我去个星巴克全是 gay， 你们怎么能看出来他是不是 gay 啊？我觉得我完全看不出来。像断了线的电，我下岸之后的蔓延，原来都可以很细节。听着风绕过几条街，就感受了满地的落叶。于是有一整夜，感性的句子都枯萎。凋谢，我不想再写，像这一夜。他们玩骰子的时候深情的看着对方。对啊，我是觉得林母林还是挺好看出来的，就是一我看不出来。有追逐感觉，假意输的玫瑰，勉强爱退回，我不落泪。手在起风就更清澈，哭就流回泪，也只是别人的以为。冷的咖啡我清醒着，一再续杯我落泪。啊，我 emo 了，好烦啊，为什么要听这个歌，我好 emo。什么正统味道？我确实没有正统味道，我感觉我真的没有三天一 emo 吗？没有。我前段时间 emo 是因为感觉很多人骂我，但是现在我已经想通了，骂就骂吧，我的人生也不会因为你少骂我两句而变得丰富多彩，谁理你？去吧。最想撕下这一页，原来是刚离别，可以没有结尾。小最后会等等这些，于是我把世界点。有接触感觉，假意输的玫瑰，勉强爱退回，我不落泪。切歌，我看看我里面有没有嗨的歌。分手在起风下的清晨。最好心态一直这么好，放心，这是我想了很久才悟出来的。之前我还是很难过，不知道自己干嘛，为什么要骂我。然后后面想一下，我。讨厌谁真的是没有理由的啊。心事零碎的时
我打开了我的网易云，我悟了，对，我悟了，我就是要好好的待在团里面好好活，我就是要气死他们。我感觉我好像弱智啊，讲这些话真是无语。我的嗨哥呢？我的嗨哥，就好什么都是假的，没有都是假的。上钟了，是的，上钟了。等一下，我在找歌。我没有什么嗨歌，我不怎么听 rap。哪里无法坠入爱河，谁也没有那就请你别说。哇，谢谢海海总是什么荧光棒。安妮在那个没有你之后啊，对，就是安静，就是非常的火，所以没有人扣弹幕，你给我扣点弹幕吧，谢谢你。谢谢海海的荧光棒，谢谢这个 what is 谢谢英文的字母，哦不对，老师说自己胡骗吗？我没有说过自己胡啊，我哪胡了？我都说我啊，我哪里胡了？我挺火呀，怎么危险发言？请你别说，我分着过程反正没有结果。一般般火啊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有这个心态，什么都好商量。是的呢，可能听错了。你就是听错了，我根本就没有说过自己火。其他房里面的朋友帮我作证，我什么时候说了自己火了？你自己听错了。我不想听，我已经忘了你到底长什么样子。太疯狂，我心疼，我音乐去流浪。One two， 无法坠入爱河，什么都没有那种。你20分钟补一次口红啊！这个口红真的很，这个口红真的很掉。但它真的很好看，你们觉得这个好看吗 ？MAC 的干枯玫瑰，就是说干枯玫瑰，有没有觉得我现在像一朵干枯的玫瑰？就是说非常的好用，但是非常的沾杯，大家就下面的链接，主要是你人好看，谢谢，跟你浇浇水 ，OK， 我在搔首弄姿，我没有搔首啦，真的挺好看。杯，但是挺便宜的，100多块钱，哎，无所谓了。我第一次看出来是对直播呀，哇，你非常的有进步，以后要再接再厉，经常来看我就行了。9块9块才10次，哇，我们这是要亏本的姐，我们在亏本，我们做生意的不容易的。叫谁姐呢？小装熟啊，对不起。
이제내마음이나도록자수很会演，哪里很会演啊？我只是心跳那个什么，我跳啥来着？就是那个 up down up down up down。你跳啥？就是还没出道的时候，天天给我们上那个课，我每天都在 up down up down。Trouble Maker 没有名称听过没？听过呀，肯定听过呀。我看一下，你脑子真的记性，我真的记性不好，我真的记性不好。我给你们讲一个很尴尬的事情，我真的我要尬死了，因为有一个上海粉丝，他说这次要来成都嘛，然后我以为他在看公演，然后。我不认识我记不住，因为只看过他一次。然后大家不都戴个口罩吗？然后我又看他坐那里，我以为是我粉丝。我在想这个人怎么不理我？来大老远来重新看我，怎么就视线完全不在我身上？然后我在台上犯了疑惑不解。然后我又看见他举别人的棒子，我想。怎么转退的这么快呀？就上一次来重新看了一次就转退了吗？然后下班的时候我也一直冲着人家笑，我意思就是来重新辛苦了。那我看他也是一脸冷漠，我想怎么回事啊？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结果认错人了，我真服了。结果那个粉丝第二天才来，然后握手会直接跟我对线。我说你什么棒子？我蓝棒子啊，蓝棒子。对线啥？他就说你昨天为什么说我演你？他说我当时整个握手会一个尬住，我就说，我认错粉丝了，我认错人了，我就说那人怎么不理我呀？大老远从上海跑过来还不理我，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我尴尬死了，人家当时就想走，你懂吗？握手会的人家当时就想走。为啥要理你？你很牛吗？你很牛吗？放下你的姿态。Tell me down, down. 他宠粉，我什么宠粉？我哪里宠粉？我怎么？是人类有困难吗？不是啊，我只见过一次，而且大家不一起期间都戴口罩嘛，我是真的记不住。小事直接把它填入坑，我真的我想想都尴尬，我真的想起来都尴尬，我服了，我真的我想死在这里了。你应该记住了吧？那肯定很难不记住，很难不记住。你，我对我跟面试学校一样，真的这记忆太深刻了，不可能记不住。也不差这件丢人的事情啊，确实我丢人的事情太多了，也不差这一两件了。这人确实很困呀，但还是认识海海的，毕竟缘分那么奇妙，笑死。脑子不能变好，就要脸皮变厚吧。确实。明年去看你，你认不出来你就完了。我真的能认出来，真的。别厚了，矜持点。无语。小小的气球小熊，谢谢小小，谢谢你的气球小熊。好运来，祝你好运来，好运带来了喜和爱。完了，我一想到这个比心，我就能那个，笑死。
你们一定不知道我在笑什么，但是真的很好笑。你做本来也是 T， 我哪里是 T？ 我哪里是 T？ 明年去播，期待菠萝明年去见圆圆。好的呀，你做样子好奇怪，对不起，我要淑女一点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好，那我是他，不会吧？正常点，我们淑女其实都是这样子，我们淑女说话不能大声。默默要帮我买机票吗？要走了。我确实是替当妈服装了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真的是替吗？我怎么不太信呢？不知道前几天谁一直吼着说，真的儿不是，你莫黑我哟，我真的开始害怕了。小那个小走了吧？真的吗？我的妈耶，不会吧？我没有恐，我只是觉得艾丽姐很像个女人。哦，不是，就是，不是，不是很像个女人，就是说，跟 T 不搭边，谁？你们明白？说不动了，我哎，算了，不说了，越说越乱，无语，真是无语。长头发化妆就不是 T， 我不知道，我真的对这个文化不是很了解，我不理解，我以为长得像女人的就是女人，我以为 T 都是短头发那种。美妆长发 T 没见过，我真没见过。这么早开播？因为我是事业性女强人，我就是要早开播。哼，怎么一进来就在说 T？ 我也不知道，我不懂。我觉得这个，你打开抖音到处都说，我不知道呀，我真不知道。陈以琳不就是美 T？ 陈以琳是美 T 吗？我不知道。你们这个拉拉还要分得这么详细的吗？救命啊！长发娘 T 最受欢迎，啥呀？Oh my god， 怎么全剧场都说我是 T？ 我不装了，我真是。真的吗？真的吗？不会吧，谁懂？我现在真的很迷茫。谢谢小太阳的奶茶，谢谢奶茶。我很迷茫， who know， 谁懂？找个老师教教。其实这些东西还要教吗？我们不聊这个话题了，我的知识盲区。 Oh my gosh， 怎么这么像宿舍？因为它就是宿舍。 Who knows？ 哦，对不起。你几点回家？8点吧。环线现在开了吗？环线开了没有？我昨天去做环线，他说那环线断了，气死我了。对，回家。哇，我这个头不像洗了吗？我是橘子18块钱洗的头，就为了今天直播，真的是。人应该接受都有也都好，其实没有一种安稳快乐永远也不差，就似这一区曾经称得上美梦靠天下，但霎眼全街的大那倒不是我粤语好，是因为我听了几百遍了，我感觉这首歌。
相怕，爱的人我要一生一世吗？但求不需要害怕，忘掉爱过的他，当初的喜帖奔跑印着那位他，裱起婚纱照那道墙，求一切美丽旧面目，明日同步抄下。中午宴终于没清管，大家听吧。都下一大事吗？我比较喜欢听蔚蓝的歌，我比较喜欢听蔚蓝的。我的粤语歌单里面，蔚蓝起码有七八首。句子好呀，好呀。看哪一朵花，明白在不黑的光景。未来，未来，听听东京人手。好，哎，你们点的歌有点太多了，我有点记不住，让我想一下。中午夜，然后续集红日，还有东京人手。好，我希望我能记住。然后我的手机还有8%的电。粤语专场，我真的挺喜欢粤语的，真的。哦，我听过，我下个收藏。唉，今天环线开了没有啊？有没有谁能告诉我，今天有人上班吗？环线今天开了吗？等会儿看微博私信给你发个环线消息。就今天开了吗？我不坐公共交通，你问我。哦，对不起。冒犯了，开车的哪个小姐？对，那里杯风景不相通，我只觉得超冷。那个东西，这个杯子好看，这个杯子被擦了一万遍了，真的，又不贵。我轻轨卡都没一张，我也没有轻轨卡，我都是刷乘车码，滴乘车码，星巴克，对。星巴克今年的圣诞款，但是很便宜，才100多块钱。有一节好像断了，对，昨天就是我要进那个轻轨站，那个人给我来了，他说轻轨断了，100多还便宜，不是啊，星巴克的杯子不一般都200-300吗？100多算是里面便宜一点的了，只是说，相比之下，没有说一个杯子100多，羡慕之人。没有啊，没有。我的贫穷人设还有谁不清楚了吗？我是真的贫穷，差点买了。嗯，真的好看啊！去年那个款是那种姜饼人黑的，我都觉得没有这个好看。哦，这个也是姜饼人，你的口音又出来了。人家普通话很正宗，很标准。懂了，我送的不好看。好看呀，好看，那个包包很好看，给你们炫耀一下。给你们炫耀一下，就是说很绿，哈哈，是猪，这都不买下的衣服。因为陈琳不是要回来住一晚上嘛，然后之前我们的衣服都堆在他床上，然后回来了之后就把那些衣服拿下来。但是你要搬走，没有人要搬走，他只是天天在想要回家了。这个也很乖，当我没说。没有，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这么想回家。其实我不是很理解归家心切的感觉，因为我家就在重庆啊，我家。It's here， 这个也好看，对。好好讲话，又装到了，对不起。
东西。等等等。晚上好，晚上好。怕不都是没用过？我这个杯子一直在用，我就没有用另一个。等我这个杯子哪天碎掉了，就可以用了。之前本来我有个那个，我本来是去年的那个黑不溜秋的姜饼人。然后那天洛洛在我床上的时候，我不是把那个杯子放地上吗？他不小心一脚给我踢倒了，然后那个杯子就碎了，真的好脆弱呀，那个杯子。礼物太多是这样的啊，没有。然后我就买了今年这个新款，就是说这个新款比那个旧款还好看。我遥控露露来给你甩了。哦，我告诉你们，那天姜牙姐姐，哦，姜什么姜姜牙姐姐，姜瑶姐姐，她进我们房间，她不由得感叹了一句：“你们这是废墟吗？”她说：“我们是不是废墟？”真的很过分。哦，这就是露露姐的床。瑶儿说多好多，怎么能说出这是废墟呢？我服了。废墟吗？那我不敢，我真不敢，那我真不敢，我真的不敢。救我的大命啊！大概八十一五好一趴，怎么又是喜庆节？刚刚谁点的歌来着？我又忘记了。你端起来，家人们看一圈，不要，真的。才没来够你吗？我要偷摸擦汗。我啥歌啊？我忘记了。要不正和你一样，真是无语。啦啦啦。唱不来。啊，我这样拜拜了，不要太想我，就是 don't miss 怎么说来着？ don't miss me， 用不着吗？你好，卑微滑稽，你好，卑微滑稽，您真的很好笑。谢谢燕七七的秋天的奶茶，谢谢卑微滑稽的秋天的奶茶，真的很好笑，呵呵，想到他都好笑。不是这么说的吧？什么不是这么说？哦，就别理我，反正我六级考了三次，就是说很垃圾的状态，不用管我在乱皮台什么。我要看奶铃，你可以下了。我确实要下来，我要去卑微的回家了。晚上好。下一首会是续集吗？会。那天他来西罗伊克阿里西，哎呦，再聊大人的话题。这人真卡，300分有什么好看？哈哈，我还没有中考啊，我也还没有中考。想听春秋，刚刚有人点什么？下一首会是什么？续集，我看。
去捡。有多大人？就是很大人。破防，破防啥？我想听。哇，你们点的太多了，我记不住，而且我马上要下了，我能不能下次给你们放？我能不能下次放？我截个图，截个图下次放。嗯，先不放，但我们截不到了。不行，为什么？你是霸道总裁吗？为什么？关。你很牛吗？放下你的姿态，你下吧，没事。好，真是无语。截图干嘛？截图下次放呀！我真的记不住，我记不住要放的歌。喝什么？在喝啥？在喝啥？好可爱的杯子，这个杯子要被夸的多久啊？我觉得这个杯子要被夸一万遍。夸杯子别夸你的歌，真是无语。虽然我只能。就是原理，说剪也剪不下来，这个脸上的肉真的很烦。我也是，谁懂我呀？那何以你就是捏蟹肉派啊？不要啊！我有偶像包袱的。我告诉你们，在那个成都巡演那里拍拍立得，真是拍的丑死了。那个拍立得五官都没有。曝光爆的五官都没有了，还是在影片拍的好看。圆脸可爱。重庆怎么重拍？人家好像只来那一次吧。可以重拍的啊，我知道，可是他那个地方。曝光，怎么那个位置上面拍，结果我拍出来也不是很好。反正没关系，又不是我的那个拍的。就是说，是我就给两人说要回重庆拍。其实我觉得重庆那里拍的还挺好的，重庆那里拍挺好看的。要被吓了，然后开心的一晚上又结束了呢。就是说，要走了，没有安可。就是说，各位家人们，拜拜。吃饭了吗？我没吃，等一下回家吃。I'll missing you, my honey.Missing you, my honey. Bye bye.